医院大楼不断窜出滚滚浓烟，民众吓得从窗户逃生，冒险把被单当作绳索往下垂降，跳到车雨棚上避难。许多医生和病患站在室外的冷气机台上，紧抓着边缘大声呼救，看起来岌岌可危。不时还有大片床单从高楼掉落，触目惊心。以养老性质为主的北京长峰医院冒出大火，附近民众都被浓烟呛得咳嗽。当时许多病患被紧急救出，转往其他医院。有家属听到消息赶来，找不到人，急得崩溃大哭。叫我们家人一起来看好不好？啊，行，我不太清楚，所以说有可能是挂着这无名氏在鼻尖了，有这种可能性。今年2月，其实长峰医院才举行过消防演习，没想到这一次却发生严重的死伤意外。记者现场直击，周围大批公安戒备，就算事发后超过10小时，依旧闻得到烧焦味。伤患中并没有台湾人，市府初步调查，大火由医院内部工程产生的火花引燃易燃物。而美国纽约曼哈顿市区则发生了立体停车场崩塌意外。Oh my god, this is like the freaking it collapsed！ 一辆辆汽车坠落巨大坑洞，像夹心饼干层层交叠倾斜。目击者说，听到轰然巨响，瞬间停电。漆黑中爆出橘红火光，4层楼高的建筑突然垮塌，汽车全被压扁，水泥楼板四散，大批警消到场救人。目前已只有1个人丧命，至少5个人受伤。记者综合报道。